彭于晏今日喺香港出席活动，你最近同台湾女星林家安全绯闻，你哋系咪拍拖呢？哇，在台湾的歌。没有啦，就只是朋友啦，然后八卦就是八卦，他们拍到了，然后只是普通朋友在家里而已，然后就也不好意思，因为他也被拍到，这样也蛮尴尬的，但是我觉得也没办法，因为自己也不晓得会有这样的状况，那我觉得就没关系，反正就正常朋友，大家也不要想太多。咁你哋有冇发展空间先？因为也只是朋友，所以如果讲到有没有发展空间，我觉得也不太好说。你说有呢，好像就大家又要乱写了；说没有呢，好像也不太好。所以我就说，其实就只觉得，就是还是普通朋友，大家也就不用想太多了。这样，如果有的话，一定会跟大家说的啦。因为我妈也很着急，昨天碰了阿乐，阿乐也说一直要跟我讲说，哎，他要帮我介绍女朋友，他也很着急。他一直说叫我不要这么拼命，每一部戏这么拼。那我想说，我也不知道要干嘛，就只有练为工作。所以如果有适合的对象，我一定会很开心的，然后会跟大家说。彭于晏今日在香港出席活动，你最近跟台湾女星林家安全绯闻，你哋系咪拍拖呢？哇，在台湾的歌。没有啦，就只是朋友啦，然后八卦就是八卦，他们拍到了，然后只是普通朋友在家里而已，然后就也不好意思，因为他也被拍到，这样也蛮尴尬的，但是我觉得也没办法，因为自己也不晓得会有这样的状况，那我觉得就没关系，反正就正常朋友，大家也不要想太多。咁你哋有冇发展空间先？因为也只是朋友，所以如果讲到有没有发展空间，我觉得也不太好说。你说有呢，好像就大家又要乱写了；说没有呢，好像也不太好。所以我就说，其实就只觉得，就是还是普通朋友，大家也就不用想太多了。这样，如果有的话，一定会跟大家说的啦。因为我妈也很着急，昨天碰了阿乐。